吃。味道行不行？行。来啊。接下来给大家说一下，我们玩个游戏，就是连续10关。我们开始抽球，抽到的粉丝朋友们上来，3个问题，挑战成功，咱们拿礼物。这个环节叫顺手牵羊。如果您3个问题没有挑战成功，对不起，直接下去，给1份水果，然后把礼物积累到下一位 ，OK 吗 ？OK。先从你开始，拿个手机啊，先放在这里。哪里人？重庆沙坪坝。做什么的？售后客服。售后客服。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了。老妹儿结婚了吗？没结婚。没结婚。喜欢什么类型的男生？喜欢阳光的，有责任心的。您这身打扮非常的卡哇伊呀！谢谢发哥。啊，老爸做什么的？就是在银行里面工作。银行里工作。对。好了，我们开始了啊！哪里人？重庆沙坪坝。好，我重新多问他几下，给他问懵了啊！来，请听题了。第一个，同是天涯沦落人，相逢何必曾相识。第二个，劝君更尽一杯酒，西出阳关无故人。最后一个，请问什么东西您站着的时候它是合着的，您坐下以后它是打开的？马扎。马扎。对，回答正确。给不给力？给力。老妹儿，您这边抽个球，左3圈右3圈，抽一个幸运粉丝上来，来，抽球。好了啊，加油啊！09号这是啊，这是09号，下面有下横线啊。您好。你好，过来呀，妹妹。你挑战成功了3题，听我说啊，你先牵走，再来一个上来。做什么的？自报一下家门。我是在家，就是不能工作。直接问你干什么的？在家待着。别整事儿啊！哎，官方在直播间看着，刚才给提示呢。哦，好的好的。哎，怎么的？有故事吗你？没有。还是呢？你这整的没有用，不能工作，因为啥不能工作呀？心脏不怎么好。心脏不好。哎，确实是，因为这么多年一直都没有工作。你这属于我官方能不能判定为你上来卖惨的？不是那个。不是啊，哎，那就行啊，咱给官方说清楚啊。真的不是啊，刚才给了个小提示，来，请听题了，3个问题啊。东北人。对，吉林长春的。东北3省哪3省？辽吉黑。好，第2个，白天可以看到月亮吗？看不到。哎呦我的妈！你确定吗？确定啊，那白天看不到月亮啊。哎呦我的妈！我再给你最后一次，你几级灯牌我9级。 9级。哎，我不是喝你哦。请问，白天能不能看到月亮？看不到。不改了。不改。哎呦我的妈！不变了。不变。如果这道题答错，你淘汰了啊，你礼物没有了。可以。愿赌服输。对。心甘情愿。对。我再重复一遍我的问题：白天能不能看到月亮？看不到。淘汰。现场有争议没？你看这还有争议呢，纳闷了。你说你怎么欺负人家东北大姐？我问一下，白天能看到月亮吗？可以。能不能？能不能？能不能？能。好好科普一下啊！来，再抽一个。听我说，大姐的这份她没拿走，于是我们加到第2个。我们这个摞里面的这个是累积的啊，这个东西，抽球，谁全部挑战成功，这摞里面的直接牵走啊！114。